我们马上就要离开这里，你可千万别进，我马上救你出去！给我冷静点，臭小子！你这样救不了任何人。不要慌，先弄清楚怎么回事。好，严仲前辈，是晚辈李昌谷，严陵玄宫一直说前辈在闭关，怎么会困在这里？ 炎灵皇帝，邀我等前来，说是探讨各家学问，谁知刚一进楼便……我只记得进来之后突见一黑影，之后就在此了。师傅，你知道这是什么阵法吗？那颗珠子是什么？不清楚，这阵法不属于三教。这颗珠子。 应该就是压制功法的关键，跟你打碎的那颗很像。我进来就感到极大的压迫感。这是风筝妖童，就是三十年前被你们三教合剑派合力击杀的牛妖和第三只。就是这妖童压制了我们的功法吗？正是，妖童可以封印功法，说经过炼化。 亦可增强力量。原来如此，看来是有人想炼化这妖童，所以才抓来了青怀，以他的血脉之力炼化。这东西能增强使用者的力量，却可以压制周遭人的功法，太小。师傅，以我们三人之力，能破了这结界吗？自进来之后，压迫更强了，根本聚不起剑气。小心！ 那个黑影，是你，皇帝陛下还真是深藏不露，功力竟如此深厚，还是昌谷先生剑法更胜一筹。 这就是炎灵皇帝，几位都是有大能之人，不如留在炎灵，共图霸业，朕定会以诚相待。这就是你的以诚相待。你们修士不是普通人，力量强大，不想个法子先控制住你们，将来朕要一统山河，征伐妖土之时，怎能安心呀？安心还不简单，你放弃皇位和尘世浮华。 同我等一道修行，也能活个百岁千岁，日后羽化升仙，也不在话下。这主意不错，我还有个徒弟的名额，你考虑一下。哼，你们哪儿懂得朕的霸业？所谓修道之人，我看你们与那些凡夫俗子别无二致。我等与凡夫俗子要说有区别，就是多懂了些天地间的道理。你身为一国之君，却连这点道理都不懂。 天下便是朕的道理，你们若不为朕所用，我绝不死。金刚护体。 师傅，你们不能使用功法，这里交给我，你们想办法破了结界。你小心点，这皇帝胜不可测。李昌国，你先挑衅一番，看能不能聚集些剑气。我们试试内外合力，破了结界。好啊，螳臂当车，你居然还能用出功法？你是剑派弟子，刚才用的却是禅宗的功法。 平时多学了点东西，就为在此刻能随机应变。好，那朕便见识一下如何随机应变。哦，还会儒教功法，哼，是个人才，可惜不能在阵仗我之中的，必须杀。 这不是于一星修炼的功法吗？
万民是在玩弄你副脚啊！三教内力周转多次，有些我乱了。秦淮，我一定救你出来！剑意六颗！ 修士，最留不得。师傅说这招不能他们，但是今日不同以往。星河，臭小子，不要命了？八合，九合，剑意，深合。李扶摇，气势不错，力量差了点，这几乎要被你伤到。李扶摇。 弱了，我用血咒尽力压制住妖瞳。风筝妖瞳，尽快，小心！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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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